旅行疲倦，新自己，幸福新世界。现在是这次是介绍幸福克罗埃西亚10天之旅的部分。今天是行程的第4天，来到克罗埃西亚的16湖国家公园，叫 Plitvice National Park，成立在1949年，但是在30年之后，在1979年登陆为世界自然文化遗产的部分。山上矮矮的，也看到一些雪的部分哦。我们算很幸运了，这次没有遇到雪，真的是很棒啊。我们这样坐船，即将会停到前面的码头，然后开始又慢慢的散步。然后午餐呢，会在国家公园的一个餐厅。16湖国家公园这边呢，要到扎达尔，时间呢，距离大概有133公里，大概2个半小时的部分。那到那 Split 的话，距离有256公里。到布洛尼克的话，布洛尼克有447公里。到 Rica 的话有230公里。今天是2018年的1月16号的早上的9点45分。那这张椅子门票呢，大概有30克朗的部分，也就是整个克罗埃西亚的钱币的部分。那现在可以看到呈现，这个是整个门票的部分，就长得类似像，来，请看，这个就是门票。那有它的 website www.np.prefic，然后 jezza.hr 的部分，welcome。后面呢是介绍整个上湖区、下湖区、中湖区的一些地图的部分，所以在整个 National Park、普利斯国家公园呢，不能够钓鱼，不能够划，不能所有游泳啊，不能单人喧哗，不能遛狗啊等等的部分，全在这边啊。哇！你看这边有人在 walking 呢，对，很久很久以前，他很久以前他是，对，不是，我记得很久以前我有问过他说 S 吗？这是坐船，这是一个像风平浪静的，对，就是那个16湖国家公园，这代表有16个湖所组成的一个国家公园的部分。好，我们即将要到了码头。OK，that's it。好，拜拜。